米亚法语，大家好，今天是周四圣经班，2021年的2月4号，jeudi le 4 février 2021. Alors, on est encore dans le livre des Actes. On va regarder chapitre 2 et on est rendu au verset 37 jusqu'au verset 47. Aujourd'hui, on fait la fin du chapitre 2. 好，那我们现在先来读一下今天我们要看的37节到47节只有10节，所以我们就一起来读一下。Après avoir entendu ce discours, ils eurent le cœur vivement touché et dirent à Pierre et aux autres apôtres, Frères, que ferons-nous? Pierre leur dit, changez d'attitude et que chacun de vous soit baptisé au nom de Jésus-Christ pour le pardon de vos péchés, et vous recevrez le don du Saint-Esprit. En effet, la promesse est pour vous, pour vos enfants et pour tous ceux qui sont au loin, en aussi grand nombre que le Seigneur, notre Dieu, les appellera. Et par beaucoup d'autres paroles, il rendait témoignage et les encourageait en disant, sauvez-vous de cette génération pervertie. Ceux qui acceptèrent sa parole furent donc baptisés, et ce jour-là, le nombre des disciples augmenta d'environ 3000 personnes. Ils persévéraient dans l'enseignement des apôtres, dans la communion fraternelle, dans la fraction du pain et dans les prières. La crainte s'emparait de chacun et il se faisait beaucoup de prodiges et de signes miraculeux par l'intermédiaire des apôtres. Tous ceux qui croyaient étaient ensemble et ils avaient tout en commun. Ils vendaient leurs propriétés et leurs biens et ils en partageaient le produit entre tous, en fonction des besoins. Chaque jour, avec persévérance, ils se retrouvaient d'un commun accord au temple. Ils rompaient le pain dans les maisons et ils prenaient leur nourriture avec joie et simplicité de cœur. Ils louaient Dieu et avaient la faveur de tout le peuple. Le Seigneur ajoutait chaque jour à l'Église ceux qui étaient sauvés. 好的，这个就是我们新约圣经使徒行传第2章的这个结尾的37节到第47节。然后的话，我们今天呢来那个一节一节的来看那上一次我们是讲到了37节，实际上我们再来看一下。Après avoir entendu ce discours 就是当人们听完了这个彼得所说的这些话那之前我们上一次看见的是彼得解释了耶稣基督死而复活，并且圣灵降下，使得这些很多门徒有了圣灵的恩赐可以用不同的语言、不同的方言去讲道并且呢，他也呼召这些这个听见的在耶路撒冷当时过节的这些人，无论他们是犹太人还是阿拉伯人，还是其他的就是敬畏神的人都可以这个明白耶稣就是旧约里面所这个预示的弥赛亚，就是那位救主那听到了之后呢 après avoir entendu ce discours 听到了这个彼得所讲的这所有Ils eurent le cœur vivement touché 那听到的这些人呢，他们内心非常受感触。Et dire à Pierre 那他们就对彼得说 Et aux autres apôtres 还有跟彼得在一块儿的其他的这个门徒他们对他们说 Frères, que ferons-nous 弟兄们，那我们应该怎么做呢我们可以在这儿看见，现在这些人听了之后，他们已经开始相信真的耶稣就是弥赛亚，所以他们称这些新成为基督徒的门徒弟兄们意思就是说我们和你们是弟兄我们和你们实际上都是相信了这个旧约里面这些预言的只不过彼得还有这些门徒向他们讲明那些旧约里的预言指的就是耶稣耶稣就是弥赛亚。所以说这些人他们听了这些呢，他们就说那我们现在要做什么呢？既然我们知道弥赛亚已经来了。那好，38节 Pierre leur dit Changez d'attitude et que chacun de vous soit baptisé au nom de Jésus-Christ pour le pardon de vos péchés, et vous recevrez
le don du Saint-Esprit 啊，那我们这边看见彼得就对他们说，有3点。第一点 changer d'attitude， 改变你们的态度，改变你们的心态啊，这是第一点啊。那这个如果今天有人问说，如果我要成为基督徒，那我要做什么啊？那就是彼得当年就已经在2000多年前回复过了。第一点，改变你的态度，改变你的心态啊，改变你的整个想法，整个的价值观。Et que chacun de vous soit baptisé au nom de Jésus-Christ 啊，那你们里面只要是相信的，那每一个人要以耶稣基督的名受洗啊 ，baptisé 受洗 au nom de Jésus-Christ 以耶稣基督的名啊，不是以某个这个神父的名，也不是以哪个人的名，就是以耶稣基督救主的名来受洗。这个受洗代表了什么呢？当然就是这边写了 pour le pardon de vos péchés 啊，代表了是为了可以让你们的罪得到神的赦免啊，得到神的这个怎么讲免责啊？那 pardon 当然我们知道了，今天那个我在法语里面我们讲 pardon 就是抱歉、对不起的意思，但是在这儿讲的是宽恕的意思。le pardon de vos péchés 啊，就是说对你们的这些罪的宽恕。那我们知道这个这里圣经里讲的这个 péché 这个罪不是我们所谓的这个 crime 啊，那 crime 是这个刑法人的法律上的罪，但是 péché 是在神面前的罪啊，就是说的这个原罪，就是人啊，当这个亚当夏娃堕落了之后呢，就有了这个原罪，在神面前不再完美，所以这个词叫做 péché 啊 le pardon de vos péchés 当然就是实际上讲的是神可以现在宽恕我们啊，在神面前的这些不完美。那怎样才能呢？必须是通过以耶稣基督的名受洗，代表我们已经加入了耶稣的死和复活啊。那在水里的时候，代表我们和耶稣同死了。那既然是死了，那等于是我们已经付上了罪的赎价，然后从水里出来，代表了和耶稣基督一样一起复活啊，成为一个新人。那这个新人在神面前来看，就是已经罪被赦免的人了。所以我们来往下看 ，et vous recevrez le don du Saint-Esprit 啊，那在你们改变了心态，然后受洗之后呢，你们会得到圣灵的恩赐啊。那圣灵的恩赐是为什么呢？第一点是要让这些人明白啊，这个经上的话语以及耶稣基督以前讲的这所有的话。还有一点呢，就是使得他们可以去传福音啊，或者是他们得到这个圣灵不同的恩赐之后，可以服侍教会啊，因为圣灵的恩赐使得，比如说像门徒们就是开始讲不同的语言来传道啊，那其他的一些人可能有不同的这个圣灵的恩赐，有些是这个宽慰人啊，有些是祷告啊，有些是比如说唱圣诗，都是为了来建设教会的啊。所以说他这个3部曲，第一改变这个心态，第二受洗啊，得到这个罪得赦免，第3啊就是由圣灵的带领来服侍神、服侍教会啊。所以说这是3部曲。那成为基督徒之后，我们需要做的啊，当年这些想要信基督的人这么问，彼得就曾经已经回答过他们。好，39节 En effet, la promesse est pour vous, pour vos enfants et pour tous ceux qui sont au loin, en aussi grand nombre que le Seigneur notre Dieu les appellera 啊。那这边说 en effet 意思就是说，事实上啊，真真切切的 la promesse est pour vous 啊，就讲说应许就是给你们的。pour vos enfants 还有你们的这个儿女们、你们的孩子们，哎，pour tous ceux qui sont au loin 啊，还有很多在远方的人啊，应许也是给他们的。En aussi grand nombre que le Seigneur notre Dieu les appellera 啊，那这个数目有多多呢？就是神所设定的那么数目那么多啊，具体是多少？当然，彼得他也没有就是完全的啊，这个说一个数字，但是可以从这个语法上来看是很多很多啊，甚至不是人能知道的数字，乃是神已经定好的数字啊。其中就有这些当年在耶路撒冷就愿意信基督的人，还有啊他们很多的这个子孙后代，还有呢很多当时没有在耶路撒冷，在世界各地的人啊。这个也是我们刚才在前面啊，还有在前几期里面也看见，现在耶稣基督既已经死而复活，那福音是给所有人，无论男女老少，无论这个
这个生活的背景，或者是工作的背景，或者是民族的背景，只要一个人愿意跟随基督啊，那他都是这个在应许里面的啊。当然这边讲到 la promesse， 这个应许是连接的上一期彼得所讲的，在旧约里面神就已经说了啊，这些在基督里面得救啊，这个应许啊，当然也是彼得在刚刚讲到的，是说以耶稣基督的名受洗，得到罪得赦免这样的应许啊，是给你们的后代，也是给那些所有在远方但是也被神所呼召的人啊。所以 Le Seigneur notre Dieu les appellera 啊，就是说我们的神啊，我们的主将要呼召的那些人啊，有很多很多，有他们那个年代的，有后来的年代的啊，当然都是在整个的这个恩典时代里面，也就是耶稣基督第一次来和末日第二次来之间这个时代。好，我们来看。Et par beaucoup d'autres paroles, il rendait témoignage et les encourageait en disant, Sauvez-vous de cette génération pervertie 啊 ，et par beaucoup d'autres paroles 啊，那彼得后来还说了很多其他的话啊，当然这个因为篇幅的缘故，所以就没有全写在这里，只是给他凝结成一句话，就是说他还讲了很多其他的话。Il rendait témoignage 啊，那他讲这些话呢，都是来见证主耶稣基督啊，他讲的这个福音。Et les encourageait en disant， 还有就是来鼓励这些已经愿意信基督的人啊 en disant， 然后他还说的最重要的一句在这儿写出来了 ，Sauvez-vous de cette génération pervertie 啊，就是说你们应该从这一代堕落的人里面被拯救出来啊，或者是脱离这个堕落的这个年代，或者是这个堕落的这些人啊。当然他这讲的 génération pervertie， 这儿的 génération 应该不是狭义的 génération， 而是广义的 génération。génération 一般我们是讲一代人，但是从这个上下文里面我们可以看他讲这一代人不是我们现在狭义的说的，就是比如说20-30年是一代人啊，他这儿讲的 génération 讲的就是这个在撒旦的管控之下的这样的一代人啊，这一代可以是很长很长一段时间啊，甚至我们今天还有这样的人，对吧？所以 Sauvez-vous de cette génération pervertie 啊，他说你们既然已经信了基督呢，你们应该从这个堕落的民、堕落的这些这个群当中分别为圣啊，这个意思 ，Sauvez-vous 啊，让你们就是赶快把自己给救出来。怎么救呢？实际上是通过耶稣基督，通过信耶稣啊。所以说他说 Sauvez-vous de cette génération pervertie 啊，并且他这边呢是一个命令式，也能看出来他的这种一个紧迫感在这边。好，我们来看。Ceux qui acceptèrent sa parole furent donc baptisés, et ce jour-là, le nombre des disciples augmenta d'environ 3000 personnes. 啊，那 ceux qui acceptèrent 这边是讲的说那些接受了的、同意了 sa parole 啊，就是彼得说的这些话的人 furent donc baptisés 啊，那他们就接受了洗礼。Ce jour-là, le nombre des disciples augmenta d'environ 3000 personnes 啊，那这些人当天就受了洗，并且那一天啊就有3000人加入了这些基督徒的行列啊，就有新的是3000人受洗，通过了这些门徒这个用各种语言的布道啊，通过了彼得这个一大长段的讲道之后，当天在耶路撒冷就有3000人受洗成为基督徒啊。这边讲说 disciple， 那实际上他讲的是 disciple de Jésus。啊，耶稣的门徒，耶稣的徒弟们啊，这个意思。我们来看42节。Il persévérait dans l'enseignement des apôtres 啊，那些新成为基督徒的啊，一共这几千人呢，他们坚持啊，在 l'enseignement des apôtres 啊，就是耶稣的那个使徒们的教导当中啊，他们坚持的听这个教导，并且执行这些教导啊。当然，这个教导最重要的一部分就是刚才我们讲说的这3点，对吧？然后还有 Sauvez-vous de cette génération pervertie 啊，一共加一起可能是4点。然后我们继续往下看。
dans la communion fraternelle, dans la fraction du pain et dans les prières啊，那 communion fraternelle 是这个弟兄间的这种友好啊，实际上就讲说基督徒互相间的这种良善的一个关系啊。当然，我们今天说 communion 一般讲的是领圣餐，但是当时他们是分开说的，但是实际上也是这个作为一个整体吧。La fraction du pain 就是分饼，这个是真的是领圣餐啊。et dans les prières 还有在祷告当中。所以当时的这些基督徒呢，是在耶路撒冷同吃同行啊，并且一起听讲道，一起去祷告啊，所以他们很多的时间是在一块儿。我们来看。La crainte s'emparait de chacun et il se faisait beaucoup de prodiges et de signes miraculeux par l'intermédiaire des apôtres 啊，那这边43节就讲说，他们当中每一个人啊都充满了敬畏。为什么充满了敬畏呢？那是一方面，当然我们看见了这个彼得，他可以这个讲述所有旧约这个预言啊，都在耶稣身上实现了。那另外还有更重要的一个原因是。Il se faisait beaucoup de prodiges et de signes miraculeux par l'intermédiaire des apôtres 啊，就是说这些耶稣的使徒们当时做很多神迹奇事啊，因为圣灵给他们这样的恩赐，让他们做一些神迹奇事，可以让更多的当时，尤其是在耶路撒冷的这些人啊，可以相信耶稣就是基督，耶稣就是弥赛亚。因为我们知道，实际上犹太人的传统里面，甚至今天阿拉伯人的传统里面，他们很重视这种神迹奇事。那有一些人，他如果是光靠讲道的话，他可能会思考一下，但是不一定真的信。但是他们如果是看见了神迹奇事，他马上就信了。所以当然，上帝他也使用不同的方法去触动不同的这个文化的人民啊。所以说当时呢，这个无论是耶稣基督自己也好，还是他的这个直系的12使徒也好，都有很多从圣灵来的能力是做这些神迹奇事，因为他们最先要吸引的是犹太人成为基督徒啊。那我们也看见，除了讲道之外啊，那这些人他们这个有3000人听了彼得讲道啊，就是关于这个旧约和新约的这个对比啊，这个预言和耶稣身上的所有这些实现，就有3000人信主。但是还有更多的人信主，是因为他们看见了耶稣之前做的神迹，包括复活了拉萨路，还有他自己的复活，对吧？然后包括还有这些，甚至耶稣的使徒们也可以行神迹奇事啊，所以他们就是心里非常幸福，并且有很多的敬畏。这边讲说 la crainte， 这边的 crainte 讲的是对神的敬畏。La crainte s'emparait de chacun et il se faisait beaucoup de prodiges et de signes miraculeux par l'intermédiaire des apôtres. 这边很有意思 ，l'intermédiaire des apôtres， 通过使徒，使徒是作为中间人。所以说这个意思是什么呢？就是说这些神迹奇事并不是出于人，乃是出于神。实际上是神，实际上是基督做这些神迹奇事。这些使徒呢，只是一个中间人而已，他们是一个器皿，一个工具啊，来执行神的这个旨意。但实际上是圣灵，是神做这些工啊。所以说这个当然讲道也是如此啊，因为靠人自己，像我们知道刚才看见彼得他自己本身是一个渔夫，并没有什么文化，并不是他凭自己的力量可以讲很多语言，或者凭自己的力量可以明白旧约里的这些预言讲的就是耶稣，乃是因为圣灵在他身上做工，使他得到这样的恩赐，可以这样讲道。所以在这边实际上无论是讲道也好啊，还是做神迹奇事也好啊，最终都是来自于神啊。那这些人只不过是这个作为神的一个中介啊，就像写圣经的这些人一样，实际上圣经是从神而来的啊。那这些持笔的人只是一个中介而已。我们来看44节 ，Tous ceux qui croyaient étaient ensemble et ils avaient tous en commun 啊，那这些所有信的人 ，tous ceux qui croyaient 啊，就是所有信的人 étaient ensemble 啊，那他们在耶路撒冷当时都在一块儿 ，ils avaient tout en commun 啊，然后他们是所有的东西呢都是在共同的一块儿的一个地方来分享的啊，也能看出当时这些人他们的这个信心，他们是自愿拿出自己所有的跟大家一起分享，并且也能看出来当时弟兄之间的这种合一啊，因为他们都是一个灵一个主，对吧？所以我们来往下看。Ils vendaient leurs propriétés et leurs biens et
en partager le produit entre tous en fonction des besoins 啊。那他们里面呢，这些人他们就卖掉了他们的很多的这个产业 et leurs biens 还有他们的一些这个金银财宝啊，好的东西啊。et l'en partager le produit entre tous， 然后他们是在所有人当中呢分享啊这些所得。en fonction des besoins 啊，那每个人也是只取自己需要的啊。实际上这边呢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这些人他们因为信，所以自愿的愿意这个奉献，愿意这个把所有的东西拿出来跟其他人分享。但是也是因为信，所以啊那这个取用的人并不是就是拿一堆啊回家，而是就是自己需要什么就只取自己需要的。当然，这个最重要的一点是因为他们都有对神、对基督的信，并且有圣灵带领他们，所以这一套的这个系统才能比较完美的执行啊。否则，我们知道在世界上，如果我们还在罪里面的话，那这个系统是根本就不好用的啊。因为这个首先，这个大家就不愿意跟着别人分享，对吧？而且一旦跟别人分享了之后，就是每个人就变得很懒，然后就不想干活了。然后或者是去取用的时候呢，每个人都想往自己家多拿点，占点便宜啊，对吧？所以说这是没有办法执行的。只有大家是完完全全的被圣灵充满啊，在这个对神的敬畏当中，我们刚才看见对神的敬畏，对吧？这样的时候呢，大家才能很好的在一块儿的共同的分享，每个人只取自己所需，并且愿意这个无私的奉献。好，我们来看第46节。Chaque jour, avec persévérance, ils se retrouvaient d'un commun accord au temple. Ils rompaient le pain dans les maisons et ils prenaient leur nourriture avec joie et simplicité de cœur. 啊，那 chaque jour 每一天 avec persévérance 他们都有这样的坚持。Ils se retrouvaient d'un commun accord au temple 啊，并且他们一致同意去到这个圣殿里面啊，当然去圣殿里面是敬拜啊，他们所有人都去那个圣殿里面虔诚的敬拜。Ils rompaient le pain dans les maisons， 然后呢，他们回到这个不同的这个基督徒的家里面啊，然后有分这个饼掰饼啊，就是分享圣餐，一起吃饭啊，一起互相的这个交流。Prenez leur nourriture avec joie et simplicité de cœur 啊，这边他们就讲说，他们吃饭的时候呢，他们就是有一个喜乐啊，所以说这边讲的不是吃多少，而是说在他们互相这个吃饭的时候有这样的交流，内心有这样的喜乐，并且是 simplicité de cœur， 还有这个单纯的心啊，就是他们以一个单纯的心，还有喜乐的心，互相呢分享啊这个食物。好，我们来看47节 ，Il louait Dieu 啊，他们赞美神 ，et avait la faveur de tout le peuple， 并且赢得了整体民众的这个喜欢啊。la faveur 一般就是说很喜欢呐，或者是非常支持他们啊，这个意思。的 tout le peuple 这讲的是整体的民众啊，就是有很多人还不信基督，但是他们看见这些人，对吧？因为基督，因为圣灵的影响啊，他们可以如此喜乐啊，并且内心如此单纯啊，并且可以很好的在一块儿生活啊，一起祷告啊，一起去圣殿呢，然后一起分享食物啊，都是可以是计划的非常好啊，或者是每个人呢都没有是说要去占便宜或者怎样。所以呢，哪怕是不信主的人啊，他们都非常这个喜欢这些基督徒。Le Seigneur ajoutait chaque jour à l'Église ceux qui étaient sauvés 啊，那主呢就也每天都加添给教会那更多的得救的人啊。那当然，当时这些民众既然都非常羡慕这些基督徒呢，那很多人也愿意加入到这个基督徒的行列里啊，也愿意相信基督啊。所以说，我们可以看见这个当时最初的在耶路撒冷的这些基督徒呢，是做了一个很美好的一个见证啊。所以说，当时每一天都有人来受洗啊，每一天都有人被加添到这个得救的人当中去。
所以 le Seigneur ajoutait chaque jour à l'église ce qui était sauvé 啊。但是这句的语法我们可以看见，没错，这些最早的基督徒他们做了一个美好的见证，但是是谁能加添给教会更多得救的人呢？那这边还是 le Seigneur， 还是神和主啊。之所以啊这些人可以赢得民众的这个尊重啊，之所以他们可以在一块儿可以互相这么友好，这么喜乐，并且没有出问题的在一块儿无论是分享东西呀，还是说无论去祷告啊、敬拜也好等等也好，都是因为神，因为主啊。这也是为什么今天很多人想以政治的这个方式啊达到这样的一种模式是不可能的，因为这个能做的人只有主耶稣基督啊，能做的只有神和圣灵才有可能把这一切实现，否则的话靠人自己只会是变成越来越这个可以算是腐败啊，或者是堕落，就像刚才我们看见的 la génération pervertie 啊。那我们作为一个 génération pervertie， 如果我们没有得救啊，没有被sauvé啊，我们的这个灵魂没有得到这个赎罪，没有死而重生啊，那我们是不可能达到这样的一个模式的，光靠技巧是不可能的，因为这个根是在主耶稣基督里面。所以这边也讲 le Seigneur ajoutait chaque jour à l'église ce qui était sauvé 啊，最主要的就是主加添这些人，主拣选这些人，主他那儿有一个数目得救的人的数目啊，都是从主那来的。好的，这个是我们今天的内容，就是使徒行传第2章的37节到47节啊。那下一次就是下周四，应该也是5点半，然后到时候呢，我们就开始看第3章。另外今天晚上的7点啊，我们是教会有一个全部是法语的这样的一个查经啊。那个查经的话，大家如果想来的话也可以。今天主要是有一个组织的人他们来介绍一下就是他查经的方式，我会把这个信息发给大家，大家也可以在这儿看一下。Zoom 号不是我们这个号，而是另外一个号，是775-565-4863，然后密码是123啊，是在那个每周四晚上的7点，所以我们这个就改到了5点半了。然后那个也欢迎大家来参加，但是那个是全部都是法语的啊，无论是听还是说，并且有的时候会有一些那个当地人或者是外国人来。我也给大家发在这个咱们的 Zoom 里面。好的，那今天我们的内容